这里早在宋代时就是全国三大刻书中心之一，麻纱、书坊、雕版印刷全国闻名，被称为图书之府，建本版图书远销海内外。这里还是宋代瓷器烧造的著名窑厂，精美绝伦的兔毫盏就出自当地的建窑。此外，著名理学家朱熹曾在此研究理学，创立了世人瞩目的考亭学派。寻宝走进福建建阳，板廊是巧行窑，千万不要打破了，这个上不了，东西不对，是慢台法，慢台法，年代相当于清晚期，铸胎法，铸胎法不是汉代的工艺，它是青瓷，一定用的又过重，瓷器很多都是代的。我知道这是假的吗？啊，假的。精彩内容敬请关注。建阳的朋友们，你们好吗？来到这儿不由不使我想起了我很小的时候学的一首毛主席的诗词，宁化清流归化，陆爱林深开华，今日向何方，直指武夷山下，山下山下，风展红旗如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寻天下宝，品五粮春。本节目由五粮春独家冠名播出。让我们掌声请出第一件宝贝。不会吧？实际能差这么大吗？应该那么贵，有年代。这个王者器不是金，还有新火的味道。这一件，这个很开美的。目前来说，这个是中国是最大的。兄弟吃不完啊，吃不完下辈子。请出藏宝人。在里边的，你们仨人上来是，我最多就见过有两个人在这 PK 呀、啊、斗宝啊，这怎么一下子上来仨呢？这不是您不是从那个北京过来嘛？是不是？啊对啊，大老远的、啊，我们也不能让你白跑一趟啊，是不是？啊、而且呢，晋阳作为我们晋江作为特色、啊，我们想让你猜一下，我们这里面四个哈、哦，哪个是真的，哪个是假的？先说说你是干嘛的？我啊，啊我是收藏家。你呵，张嘴就来啊！张嘴就来。有人这么叫我都是我不是爱好者而已。我是烧制建盏工艺跟收藏的。你就是烧制建盏的啊？我是烧龙窑。龙窑就是用柴窑过来烧的、啊，都是中国的产品。你猜哪一个是老的，哪个是新的？嗯，这挺好玩，大家也看一看。我也让你们开开眼，好不好？这多好玩啊！有的说大的可能是假的，小的是真的，还有说真都是真的，还有那一位嘿嘿都是假的。那咱学习啊，不敢说鉴赏。首先我斗胆说一下子，你别看它小，我特喜欢它，我觉得它最真。这个呢，按我们说这个吃肉了是吧？品相不怎么好，但是看着胎呀挺熟啊，也不错。这个很奇怪，有一个是你做的吧？不是我做的，宋代人做的。曾经有人做过，然后你又加工了吧？这样、啊。还有一个完全就是您做的。太厉害了！我不知道对不对。来，拿上去，还是最后专家看。我现在跟你们站在一块儿了，我好像也是在被专家给鉴定一样。来吧。刚才呢是考了王老师。这王老师说的我觉得还是有道理的。是吗？对啊，你像这个呢，这个大碗呢，其中有一部分没有烧好，这个呢是在匣钵当中啊，这个离火近，这个就烧的酱釉了，这边就欠了火了，就烧成这个黑的了。
所以说就形成了它颜色不一致，啊，这都是老的龙窑烧木材才能够出现的一种现象。那么这个小的跟它一致，啊，从釉面的这垂流的地方看着这个釉子啊很老，是一种天然的这种，矿物质的釉子。那么这两件很难辨识，你看这个呢，还有粘釉，就是用老的这个窑才容易出现这个粘釉。现在气炉子什么电炉烧不存在有粘釉，但是一看这个东西有什么问题呢？就说这个釉子呀，质感呢不是建安窑那种，肥厚的，而且呢有吸引人的那种宝光，这个显得刺眼。据我的了解，70年代为了恢复建阳的建盏而试烧了很多东西，所以这个东西就有可能是70年代那时候试烧的比较成功的仿的建盏。这个东西呢，王老师已经提出质疑，就说这是胎子好像是老的，釉子是不是新烧的，老胎后加釉复烧的这个仿制品，所以它是一半真一半假。嗯，好，谢谢，分析对吧？对，没错。其实你们心知肚明，是不是？是啊，你们猜对了。来吧，说说价格。这个价格呢，我们提供一个参考，9月16号，纽约的苏富比拍卖富豪的一个展就拍卖了$100,000。你这个虽然大，但是釉子受了伤了啊，它的价格应该只是它的价格的一半。谢谢你们参与，让我们开眼了。好了，来，掌声欢送他们。将近10,000美金，可能都是一个人或者是一个地方出的。你看他那个一层一层的，过去我们讲重塑机身。但是它几百年的烂木头，皇宫里面用的沉香，我家的柴火间里面的好多这个，那你就不识货了。据我看，应该是好的沉香。哎，精彩内容敬请关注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下一件，请出藏宝人。来介绍一下你这翡翠山子。这是我干爹送给我的。对，干爹这玩意儿现在当今时下这词儿不太好，是吧？没有，关键你一张嘴干爹，我脑子嗡一下子，真的。这后面还没说完呢，其实是干爹送给我父亲亲爹的。这你干爹送给你亲爹的呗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对，干爹跟我父亲嘛，从小都是一起长大的，然后又去一起去参军啊，然后感情非常好嘛。就跟比自己的亲兄弟还要好，那是战友啊，那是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看来天下还是有些干爹，甚至很多 啊，大部分干爹还是很好的哟。没错，是喽。对。然后因为一些原因嘛，我干爹不是没有子女吗？然后对我也就是像亲闺女一样。这更可以理解。然后我家里刚好又只有我这么一个孩子，不是？所以说。这也算是干爹送给我的礼物吧，看得很好，很舒服，很好，这一对啊，哎呀，闻着都空气似乎都很清新，对啊、是吧？那能忘掉一切烦恼。对对对，有这么好的干爹，哪还有什么烦恼了？是喽，是喽，好了。我第一眼看到这个作品啊，王老师，我觉得这东西是做错的。对这个料本身有点可惜。那您看这山子。这个部分大光面，事实上它是可以做首饰的，4个挂坠没问题。其实我觉得它有3个部分处理得特别好，也是因为这个料子给力，它才可以做到这样子。首先，它的曲直相搭非常漂亮，这个流水的部分它是直的，是吧？山体的部分是曲的，显出了这个高山的巍峨跟气势，啊，然后呢，动静相配。上面有一个泉水流下来，那么人在画面当中也是动的，动中有静，静中有动。再者呢，我觉得它是繁简得当的，大光面的部分石料非常的漂亮，所以呢它就没有太多的雕饰，基本上寥寥几笔就过去了。
人物啊，还有这个篱笆呀，全部都是有棉絮、有柳裂的，在做的当中细细的雕刻，把这个不好的部分雕掉了，然后把这个灵巧的部分凸显出来了。那庄家老师，您帮我估个价呗。嘉德呢，2013年拍了一件类似的山子，也是春代彩的，但是料子没有您这个这么完整，它的成交价格是14.95万。那您这个的价格呢，可以到15万到20万之间，我觉得没有问题的。怎么样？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谢谢王刚老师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请出场，某人。庄家老师好，陈朗好。你好，你好。我们误了，这是我一个发小。你一个发小，对，他祖传的啊，从他这个祖母传下来的。这个炉子是他当时从寺庙中请回家的。哦，后来他这个炉子又传给我的发小的母亲。那他母亲呢，也是一个虔诚的佛教徒。啊，他用来烧香用的，就供奉观音。那但是这个炉子有一个非常神奇的，香不是点了很多吗？那他就问他母亲，他说这个再点下去，这个香杆这没地方插了。他母亲说不用怕，他说等一下我们求观音菩萨画一下。哎，果然那他母亲在那边点了3支香，当这3支香烧到最后的时候，原来满满的全是香杆，突然化了一把火，全部化成灰了。烧了很大。我说这神奇在这里。我说这个炉这个方法，单数双数，据说单数为阳，双数为阴。你们四位如果是四尊佛的话，在那儿，我如果拜佛也是这样放，看着没有？这样拜你们。我是现学现卖，拿专家来看一看这个东西是不是老的。来，来，宣德炉的身价日益上涨。所以，甚至一个宣德炉，我讲过，可以换10个战果的鼎，这是现实，但不一定真正它的价值就体现这一点。我们的宣德炉呢，明代的以矮饰、简约、仿古为主。你比方说，你这只炉，这个炉的线条特别流畅，而且表面这个特别光润，未见有沙孔，所以这个炉呢，还属于典型的明代的式样。但是据我所知，宣德呀，好像没有人敢肯定。对，就是宣德年间那样的。那个王老师说的好，但有藏友也跟我说，你们专家为什么不敢肯定宣德炉呢？没见你们一次承认这宣德是宣德年间的。我们也承认，在考证宣德炉方面，我们确实水平真是还有待于进步。另外呢，宣德炉它处处仿，以后在明代风格没有大的变化，就给我们断代带来了难度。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，这个炉可以定到明代，我不否认它是宣德的，我也拿不出充分的证据去肯定它是宣德的，但是真品无疑。感谢庄家老师。但是我们还是统称它是宣德炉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啊，那价值呢？我觉得还不错的这种。2011年在杭州西泠印社拍卖行也是这么样的一个炉子，拍了49万。假如这个炉在民间的交易价，在北京的古玩城，它的价格通常不超过10万元上下。哎，好了，感谢庄家老师，谢谢，谢谢庄家老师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下一件。鞋子放这儿，谢谢。拿了两扇门板似的。这个是南宋巨炉，中国著名理学家朱熹的自画像，传世仅此一幅的。首先，咱先别说传世是否仅此一幅，你怎么断然就能肯定它是朱熹的画像？那我可以反问你一下吗？和珅
有没照片传世啊？你怎么可以把何泽言的如此灵活领先入骨三分呢？啊，所以我是假的呀，所以我不是和珅啊。所以人们才把你是当为是心中的和珅，活和珅啊。啊。有这样一位朱文公，这真的是我们当地的一个骄傲，因为他们就葬在此地，很多人都要过来，祭祀嘛，祭祀，经常要研讨会来研究他的学问，啊，但是说了半天，怎么就是他呢？你要实在不行的话，请专家看一看。就光靠这几个字也能确定他是一定是文公。这个据历史考证，我们这个朱文公遗像传世的只有几块石头的，但是大多已经残旧不全了。那么我家这块是祖传的，我爷爷是1892年出生，他在世时候就跟我说这有几百年历史。那么这件东西从他的这些诗句当中，包括下面都是赞他的遗像，就是他生前了，据史书介绍，他三次画像，在最后一次，他是60画甲的时候画的。从他这个遗像的雕刻上来看呢，他戴的是普巾，应该他是晚期了，他已经不做官了。这件东西你知道它是什么木质的吗？不知道。这种木质啊，在福建地区随处可见，是其他木种，你从这里就能看得出来。但是他有文公的像在这个上面，对于你们的家庭来说，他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传家宝。谢谢。好吧，朱子理学是中国。别着急别着急，我还得跟你握握手。谢谢王大老师。朱子的后代26代孙，我跟你说，我的人生当中的转折和发迹跟你这令高祖那个是大有关系。为什么啊？刚才说到和珅啊，和珅之所以得到乾隆的青睐，是因为他熟读了朱子的四书，这个批注，对，16字心法、啊、你看，是乾隆南巡至曲阜，这个时候呢有重要的犯人跑了，然后人家报给乾隆，乾隆呢就引用了论语上的一句话，说虎四出于峡，归毁于途中，谁之过于？虎四出于峡，归欲毁于途中，是孰之过于？然后周围呢很多近臣都是满员，听不出什么意思啊。那究竟说的什么意思？就是远处有一个年轻的声音朗朗答道：“回万岁，年少者不得自弃过。”谁答的话？上前来，上前来。虎四出于峡，归欲毁于途中，是孰之过于？点出何故？点出《论语》记叙。是什么意思？孔夫子原意是老虎、犀牛从笼子里跑出来，珍宝玉器被毁在匣子里，是谁的过错？后人宋朝大儒朱熹批曰：“点首者不得辞其过”，是说看守不能推脱责任的。抬起头来，抬头一看，哇，这小伙明眸皓齿啊，比我长得漂亮多了。嗯，谢谢。好了，感谢，回去好好保存起来。对，做个传奇的，要不这个令高祖老这么给分给，老这么给分给，不要说这受得了吗？刚一铜炉，这又来一个，来吧，请上这位藏友。专家好。哎，各位观众晚上好。你好，来介绍一下您这件瓷香炉。这件是明法法彩香薰炉，它是传承有序的。是我们当时在普城的有一位在清代的话，
刑部尚书祖之万家里，他家出产的，颇有来历啊，这个啊，当时的话，在战争年代，他家的话，为了逃乱，都是背着这个宝贝，还有金银财宝，到处避战乱，土改吧，也就流失到很偏远的，那个农家里去了，是这样子流传下来的。好了，拿给专家看一看。这件东西可来之不易啊！当时的话，我偶尔有一次到农村去，看到眼睛一亮，哎呀，怎么这么好的宝贝在家里？装烟灰，装垃圾啊！如果你能不能让给我？他说不能买的，要想办法把它做旧，做了以后才好卖个好价格。我说你千万别做啊，做旧了我就不要了。当时80年代末的话，我刚刚买了一台崭新的自行车，叫凤凰牌的。哎呀，他就要票啊！对呀，要票。我就说，不管怎么说，我这自行车给你换，这样子才得到这个宝贝了。人不如树，这人的年龄啊，活不过树，树可以活千年。树不如物，一样东西不打破保存好，千年万年都能保存。所以，如果这个炉要是真的话，我们真是要好好的珍惜它，保护好它，世世代代传下去。谢谢。那好，它是不是真的呢？那么看究竟是不是真的。这个炉呢，是一种双翅耳的，啊，兽面呢是在炉身上，三个兽面，从刻工，啊，从石材，啊，各方面看是非常的精致，就是这个兽面啊。非常的凶猛，三个腿呢也是非常的有力，上面的纹饰呢开光了三个，是双凤纹，所以这个东西从这个纹饰的内容看也符合明代啊中期的特征。那么这个东西从整个的气氛看，我认为它应该属于明代中期，就是正德左右的啊法华彩的双凤纹的三兽足双耳炉，东西是对的。好，再说说这盖儿和钮。对，我看了半天，首先它这个材质，它是老山檀香的，镂空雕的纹饰极其精湛。上面呢，找了一块明代的侯廷籽料，已经接近于洋籽料了。所以说，好马配好鞍，一点都不错，很好。那里边多润啊，就好，羊子还带点皮儿，对的，那这个，顶型是明代的，对，它现在目前的参考价值有多少？价值，给你提供一个参考，这个2007年的11月27号，在香港的佳士得拍卖，有一个明代也差不多是中期的，啊，法华彩的一个碗，这个碗呢，当时拍了36000港币，所以这个可以做一个参考。好的，谢谢。谢谢。这个是玉鎏金观音像。鎏金的工艺是怎样的？您了解吗？不了解。玉或者是石头上，能不能鎏金？玉是可以的。我简单介绍一下鎏金工艺啊。玉石是不能鎏金的，鎏金必须是金属，或者铜、银、铁都可以鎏金，但玉石用火来烧烤它是不可以的。玉不导电，也不能镀金，所以这种矿石只能涂或者包。就这两种形式，听听那个王老师讲。刚才李老师的怎样鎏金的一个，鎏金在哪个器物上面都已经讲了很详细了。我和曲老师仔细看了这块玉质也不错，它也是侯廷玉，一上手很重。刚才灯光打了，就是侯廷青玉，那么雕工也雕得很好，所以说它这个工艺很好。年代是在80年代左右，如意观音题材很好，就是你去拜求他的时候是事事如意，但是它是就是呢，瑕疵在哪里呢？就是上面这层金，这外面这层金，把它的价格勾引掉了。那价值多少？像这块料，
或者80年代的工艺，在拍卖会上，前几年都有的，也要个3-5万。但是有个金在里面呢，一眼就看你是仿古的，是做旧的，所以说给它的价格呢带来影响，好吧？谢谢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下一件，请出藏宝人。吴天老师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王老师好。哎呦，对，介绍一下子。这个是原本是我老公，我们结婚10周年送过我的礼物。怎么叫原本是老公10周年结婚送给你的，后来又送给别人了？没。宝贝还是我的、老公也还是我的，结婚10周年了哈，然后我老公就想送我一个礼物、我们就去到珠宝店去看了，结果呢一去就我就看中这段项链了，结果一问价格，哎呀，我们当时真买不起，当时45万。哦，那是挺贵哦。后面5年以后给了5万，他增值了。那后来呢？我都说不要买了，后面他就背着我把它买回来了。给你一个 surprise。Big surprise！ 哎，对对对。哎呀 ，congratulations！ 恭喜恭喜哦，多好啊！谢谢。他不在意多少钱呢、对，老公这么多年了一直惦记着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呢，我得把丑话说在前面。万一没关系，要承受得住啊。对，老公那份情谊还在。对。是不是？好，拿给专家看一看。好的。珠子它是由中心穿过去的，所以呢是一个由衷的祝福，把它对您的爱一颗一颗的圆圆满满的穿成这样一条项链，非常开心。对，刚看了一下这个东西，大开门没问题的，就全世界拍卖记录当中最贵的十件珠宝排第一名的就是今年拍卖的2.14亿的绿色珠链。那么为什么它这么珍贵呢？首先因为它取料非常难，珠子它是360度全塑，所以它要完美的料子来做。您这个珠子是43颗的珠子，那么大概呢要费到手镯的料子4到6个镯子的料子才能完成。要做多少个珠子才能挑出43颗？因为翡翠它的颜色分布哈是比较不均匀的，如果料子给力的话，要做150颗到200颗，慢慢的挑选出颜色相近相似的，才能做这样一条珠链。所以珠链呢，如果说翡翠收藏是奢侈品的话，那么珠链的收藏是奢侈品当中的奢侈品。您的先生啊，帮您圆了这个梦想。看好珠链。守住先生。对，这个的价值大概多少呢？珠链的价值的话，您给您的参考，2013年保利秋季有拍了一条类似的珠链，它的大小珠子比您这个小一点，它的拍卖价格是85000，那您这个珠子应该会价格会超过100万，100到120，应该没有问题。来，行。你这个赔不起，我让你不要乱拉，来，你把东西给我放下来，你这个不要摸。如果你这个会真的话，我这个白送给你。你什么东西的？我这是公寓啊，公寓的。你这个东西我再看一下，你这送给我我都不会要。哎，你这个呢？这个2000万太夸张了。先拿掉。这位先生，你介绍一下这件藏品的来历是什么得到的？然后这个就是等于是我父亲传下来的。但是你这件东西，你父亲有没有告诉你是什么年代的？他讲是很久的。很久是说久到什么时候？他都讲起码有2000年以上的。那么2000年以上就是战国到西汉时期。就西汉。如果这件都是真一真，那要改写历史。它是宝中之宝，
为什么气形数大，连而且是成对出现，你一个都不得了了，不要说两个了。如果说这件东西是2000多年前的，第一个我们看它的制作工艺，2000多年前它没有电动工艺，一般琢玉都是驼机驼出来的。那这个里面啊，在地址上你仔细一看，它有机械的痕迹，包括这里都有，所以说这个是存疑。那么第二个存疑了，它的上面的磬色，那么这个磬色是绝不磬色，它没有过渡，尤其这个耳朵里面的符，它这个呢是用酸性腐蚀出来的，而不是是涂咬的。从这两点足以证明这件东西到不了2000多年前，可能你父亲给你的时候他都把东西拿错了，或许是你给人家换掉了，这些年代也不够你的年纪久远。那个这个绝对不会有啊。那我只是和你探讨啊，好吧，我就给你刚才几点已经说了啊，你做一个参考，好吧？可以。好，来吧。清代的钻戒种很普通，清中青，这个清末的双凤纹的，哎对，它这个花卉啊也比较那个，这不是相思，晚唐时期的形状，千万不要打破了，这个上不了，东西不对，慢抬头，慢抬头，年代相当于清晚期，不抬珐琅，不抬珐琅。下面的内容更加精彩。朋友们好，你这个像是家传的东西吧？因为是我老公下乡淘来的，我觉得可能像是一个人家以前结婚新娘子挂在脖子上，那个链子可能是掉了。对，这也是出嫁的时候是确实是挂的，也是配饰的一种，但是这个配饰很少见，它是两块，中间是空的，可以放香。古代也称香囊，这个银饰呢是五个童子，中间一个麒麟，也寓麒麟送子。五个童子在一起啊，在传统文化中是五子登科，它来源于五代时期后周一个典故，叫窦燕山有一方叫五子名俱阳，这是三字经里这个很常见的一句话。这种银饰品把这个五子登科这个形式啊，就是反映到这上来，这样呢是属于大型的银器，挂在身上我们现在看着很不舒服，但是在古代特别是明清两代很流行的一种方式。这个银饰呢做的是比较精的，是采用那个锤叶法，咱们俗称叫锤叠，凿镂空，然后錾刻出花纹来，然后这个麒麟是高浮雕，然后再焊接，是采用这样一种工艺。背后呢这是一个四角，是四个蝙蝠，中间一个变体的兽字。这样的银饰呢在明清两代特别流行，只不过你这个工艺更复杂，造型更大方一些，这样的银饰呢相对来说就少一些，价格就高一些。哦，价格多少啊？银饰呢在民间比较多，大型的拍卖还没有见到他去拍卖这种银饰，在民间交易价呢一般是几千元到一万元之间，大体都是这样一个价格，所以它也是值得收藏的一件东西，又是收藏中的冷门。来，我们再看看下一件。嘿，好玩哎！这是独省龙的，不要看它东西小，5万我都不卖。存世量少，这还存世量少啊？那手炉都是以前有钱的人冬天的时候烤手用的，这个都是生活用品，多得不得了。请出藏宝人。朋友们好。哎，你好。庄稼老师好。来给我们介绍介绍。我也不知道这叫什么。
有人又有马，我说叫人马俑。我跟我先生去逛古玩店的时候，我们跟那个老板呢也有30多年的交情，所以也算是朋友了嘛。啊，我们一眼就看到这个，就觉得特别漂亮，然后就问他这个多少钱，先打听好了他的那个底细以后呢，我们就知道他这个价格是什么，多少价格拿来的。我们去了以后，东西就留下了，就把钱扔给他了。就是。您会多少话啊？这个多少钱呢？后来他真的，他因为他没想到我们会要，没讲很高的价格，就是说了一个4800。然后我们就给了他5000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拿来就想让专家老师看一下，给我们这个鉴定一下。它的年代以及它的价值多少？拿着，哎，拿着。好，你好。范清的一个牵马的俑，这种造型的东西呢，来源于唐代三彩。这东西从胎和釉来看，就是釉子有点发青，但是基物地方还是一种玻璃质。整个的釉面的感觉呢，应该属于影青的系列。不过这个釉子稍微深了一点，如果要白一点，那就是影青瓷了。胎子嘛，一看还是这个有氧化了，就是当时烧作含有铁的底下，因为胎子应该是白胎的，应该是北宋景德镇的影青瓷的胡人牵马俑。我从刚才你的叙述当中听到了你和你先生非常热爱收藏，就是对我们传统的文化有一种特别的一种热爱。中央领导曾经说过这句话，说我们要用传统的优秀的文化去滋养我们的心灵，用传统的优秀的文化去陶冶我们的情操啊。施老师说的真好。对，那个具体价格我看也没有必要太。是的，是不是？我觉得这总而言之，你花那个钱肯定是值。好，谢谢老师。好，欢送这位藏友。好，谢。请出藏宝人。好，给我们介绍一下您自己和您的藏品啊，好吗？我叫吴刚，刚过完中秋。嫦娥还好吧？嫦娥不见了。我是建阳一中的老师。说是雕版啊，建阳一中的老师。8年前我指导学生科技创新。我们的课题就是建阳建本的保护。那我也没有见过建本，我就看到一个收破烂的。我说你那有没有建本？他说有啊。我到了他家里那个墙角扔了一块，我当时还以为是一块破砖头。我想10块20块就给他买来。后来没想到他开到600块。那是很贵的了。为了学生，我咬了牙就买下来了。我看了他这里面有很多父母啊，儿子啊，他应该是讲孝顺的一个事情。到了没孝顺。关键是什么时候的版呢？这个我就不敢断定了。我自己也没见过建本。我估计呢就是黑黑的木头，上面刻了字，应该就是建本，所以我就给他买了。那好了，请专家看一看啊，这里边学问很大。别看，就是刻了字的木头。雕版也叫晋本，在宋代的时候这里是晋本之乡。这块东西有些是看不清楚了，但是这里有一个鱼，如果说里面的文字是812个的话，它就是佛说盂兰盆经。还是经文？经文，你数过了没有？数过了。多少字？800多。800多少？有的字认不到了。佛说盂兰盆经了，你刚才说的不错，他提到父母，他也是民间当中的一部孝经，所以说这个经老百姓脍炙人口的。从这个文字来看呢，它是一个标准的宋体字，它这个字体
还有岩体的味道，就是岩蒸青的味道。这块木头呢是一块老楠木，从它这个整体来看，年代应该是南宋时期的。哦，那很不错了，我们叫很不错了。啊，我们知道宋版书在很早的时候呢，一页就已经相当之前相当很贵、啊，人家这一提就宋版书啊。对呀、啊，啊，嗯，专家听说这个已经失传了，这个金，这拓片有，但是雕版没了。我有个小小建议啊，你在家里呢，现在不宜保存了，最好捐献给当地博物馆，也做一点功德嘛。这个，你下边艺术品市场啊，光是交流这东西，又不会说值多少多少钱。对对对，它的意义不在于多少钱。是，范进，啊，嗯，好，谢谢你啊，谢谢。宋版，我们知道建，这也是我们建阳引以为自豪的一项文化事业，在过去。我们来看下一件，首饰，难道是蓝宝吗？啊，请出藏宝人。你好，姑娘，欢迎你。王老师好。哎，你好。专家好，范老师。舍不得，这是蓝宝石啊。对，这是蓝宝石。真的是蓝宝石啊。真的是蓝宝石。哪儿的蓝宝石啊？我老公送的蓝宝石。你怎么啊？你老公送给你的。这是我老公去上一次去斯里兰卡旅游的时候给我带的礼物，因为我的生日快到了，他就觉得说送我一个小礼物，因为蓝宝石代表忠贞嘛，他希望蓝宝石能够一直陪伴着我，就像他对我一样不离不弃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嗯，你认定它是蓝宝，它万一要，它肯定是真的，肯定，因为老公送的东西肯定是真的。啊，知道，我知道，它万一呢？万一是假的话，我就让他再买一个真的。这对，好了，我们让专家看一看。小妹妹，你们夫妻感情很好吧？非常好。哦，他会说一些这个善意的谎言吗？嗯，要坏事儿啊！啊，不幸被我言中了，不会吧？我可以负责任的跟您说啊，虽然呢，斯里兰卡是一个非常有名的蓝宝石的产地，但是您这颗宝石，绝对不是蓝宝石。我刚才放大看了。那么，它到底是什么宝石呢？它是产自非洲坦桑尼亚的坦桑石。坦桑石最近也挺流行。对对，坦桑石和蓝宝石其实特别的相像，从颜色外观来讲。好，不知道您这个宝石买了多少钱？它大概两三万人民币吧。还好啦，也就坦桑石。对啊，如果是蓝宝石的话，给你一个概念、如果是蓝宝石这么大的颗粒，您乘以二，然后再加一个零，还不一定能买到这么好级别的一个蓝宝石。不过呢，也不错，真情不变嘛。然后它也是忠贞的一个代表。嗯，好好好好好，好，谢谢你的参与。这一块，它是宫廷的雕牌，这是塑料的，你这看不懂。它不是塑料的，它是第一种的翡翠。你在编西，这是西货。这都是人工上色、冲色的，你长色。我现在再给你介绍清楚一点，好不好？这种戴了三五年都会死人，这个东西。这个不能戴，你们的化学品。东西是哪种？清代的。清代的。这么大的一个证据哪里来的？全部是后来做出来的。我30万买的。那我给你登记上节目，我们再给你看。好的，行的。这是原物件，这个东西是新的，哎，新的，造型非常漂亮，而且还有点不隐性物。小金寻宝，走进福建建阳，下面的内容更加精彩。哟，这么热闹！三层编钟啊！苍马人，您小心。三层都是编钟，您这是怎么来的呀？地菩萨去马看啊，那个时候没有听到古董的，这个东西放在地下没人用，我就看中这个东西了。哦，当时就是这么一套，对，就这么一大堆。对啊，当时也
他说这个价值是我自己花一天的时间长出来，他说够牛了。价值是你自己做的？对，要我帮您拿，行，好吧，来吧。哎，以中国历来出土的编钟，这两排上边是钮钟，也没有这么小的，但有这么小的是零的，低音是，这都一样，听不出了高低音来。所以从音律、从形制，就是你这形态特点就不符合古代的编钟，所以这个编钟是我们当代的仿古的臆造品。仿古的臆造品。对。啊，那是经过这个专家说了，是不是？嗯，提供一个参考意见。好了，谢谢您的参与。嗯，好嘞。好。嗯。这个话题，大叔哥。好，这边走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你祖上传下来的？这我父亲20年前花300块钱买的。买了这么多？就是说一套。对，好。这个底下有款，有这个树叶款，还有个写的是康熙年制的四字楷书款。你这个呢，底足呢，我们看看，似乎有这个做旧的痕迹，这个胎啊不白，啊不够白。另外，这个器物的造型呢，看着是一样的，发现了它这有个足上有个不是直上直下的，如果是手工做，一定是切出来的直上直下的，这有个斜坡，这个斜坡表示它是注浆出来的。你这个釉子呢，看着是一种白，是一种死的很薄的一种釉子，这种釉子呢也不是康熙时期的釉子啊，所以这种釉子啊和现代的那种漆炉子烧的啊那种釉子是一样的。从绘画风格看，猛一看像是光绪仿康熙，连款也是啊像光绪仿康熙，但是再一分析的话，从青花料来看，各方面看，还不是清代光绪时期的风格，啊，应该属于这个现代的一个工艺品了，啊，最高23岁，啊，难考啊。好了，我们整个寻宝这一场算告一段落。我们请专家离席，还有最后一个环节，能选出我们当地最有历史价值的宝贝来。谢谢专家，辛苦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寻天下宝品五粮春，本节目由五粮春独家冠名播出。寻宝走进建阳，选出了4件候选藏品，它们分别是：1号藏品，南宋建窑酱釉拓毫盏，藏有陈群；2号藏品，紫罗兰翡翠珠链，藏有胡建之；3号藏品，蔡元定族谱，藏有张丽英；4号藏品，清代中晚期木刻诗文朱文公像，藏有朱贤章。好了，究竟哪一件将成为寻宝走进建阳最具文化价值的藏品呢？你说了不算，我说了也不算，我们有请中共建阳市委书记袁仁旺同志揭晓并颁奖。他是享誉海内外文化的使者，他是中华茶文化的精髓，他展示着皇家的尊贵和显赫，他就是南宋晋盏拓毫盏。好，我们恭喜这位藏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寻宝走进建阳告一段落了，但我们脚步不会停歇的，下一站见。